焦凡凡与娄俊硕爱情长跑七年，今年10月，娄俊硕在马尔蒂夫向焦凡凡求婚成功，感动不少粉丝，也纷纷送上祝福。而近日，两人迎来交往七周年纪念日，焦凡凡就po文写下七年2555+2天，一样可爱的我家真的越来越帅到不可思议的你，配上传两人合照，只见两人脸贴脸嘟着嘴，模样超级可爱。焦凡凡还贴出两人多年前的青涩合照，照片一出就让众人全被闪瞎，纷纷激动直呼真的要去买好多副墨镜了，太好看了这画面，好期待婚礼那天了。另外有许多人祝福两人七周年快乐，要一直幸福下去啊。Bye.